这什么东西啊？我没有玩这个啊，这什么东西？碧蓝航线啊，没有玩啊。这个好玩吗？还不错啊，玩一次给你看啊。我不要。你刚讲好像鸡排有玩过一样，就他没玩过。对，我没玩过啊，我不知道你在讲什么啊，什么东西啊？来个南风举啊。这个不是日马吗？查一下就知道了。对啊，这个不是日马。我不会打麻将啊。我也不会打。没事，那你们看我打。从来没打过。高手，我这边高手局。我去打炉石比较实际。哎，那个，就是你说你高手，但是聊天是不是说你脑麻？哎，怎么办？他们又不会打，不是他们进来就没有一个打得过我的。你等等看啊。这边是暗客啊。原来有电视一个人啊，都没有。这是日马高端局吗？对啊，高端局哦。我给大家秀一下我的排位战哦。这里七万啊，大三元啊。左边那个要断幺九啦，一万啊，不用大三元啦，四暗客来啦。大碗跟毛，大碗跟毛有什么好打的？感觉得杠一手，那鸡哥，那你为什么那么早上来啊？是半夜没有车可以坐，是不是？他应该原本是真的。对啊，那你要提醒那个提前报到。几点报到？四点啊。飞机有要那么早吗？差不多。飞机不是说机姐一个半小时？机姐没有，机姐没有十二点啊。那几点那个？几点那个机场会开？你有查吗？六点机姐才开，五点出头吧。所以松山机场六点才开，你要等到六点。六点开了，他们也是零零散散的进去啊，应该没有啊，还没有人。对，六万。松山五点开，五点开哦，那只要再撑。原来大家都不知道松山没有二十四小时，完全不知道。我以为机场都二十四小时，因为他有机场没二十四小时。我直接帮你们测试了。太神奇了，啊、真的是用身体去实验呐、啊，叫打野啦。松山不是国际机场，但松山为什么可以飞那个、啊？那松山为什么可以飞日本？对啊，为什么你在松山搭？你怎么不是在桃机搭？好奇怪啊！有国际线跟国内线啊。我也记得以前松山不是国际机场，以前松山好像只飞国内吧。五桶，是吗？对，在。哦，是赢的没啊？这些看不懂啊，我怎么看到旁边的人摊牌啦？这是你输了吧？没有啊，他我看不懂，都知道你输啦、啊。我还没输啊。今天就知道是他输了、啊。不是啊，他自摸啊，我也没掉多少啊，我血还很多啊。你
看完 HP。你是第四位耶，这第四位的意思是最后一名吧？我应该没有理解错误吧？我还有19000滴啊，你不用担心啦、啊。这个你可以跟我那个什么说一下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？第四位，那看我这19000滴如何逆转、啊。对啊，这两牌这么好，这怎么输？我那杠一个40000，杠一个40000，然后直接起飞哦。怎么有种似曾相识的既视感啊？你之前打快打也是都这场打得不错啊，结果后来就输了、啊。这个有一点吃运气啊，但我运气很好的。对啊，我北风一番，然后等40000四个四番。要碰哦，对啊，然后碰碰五再两番，八番12000逆转，如果是杠上开花直接结束，那更快，再加一番。现在在做梦吗？做了一堆啊，但是我听不懂啊。你等你就知道了，这是非常高超的技术啊，杠上开花、啊。聊天室怎么都打四，看来真的是在做梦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我的牌是空白的、啊？白板啊，自己写啊，那个牌可以自己写。它是万能牌，白板，白板 ，Uno 那种万能牌。哦，有这回事。好像应该转混一色的、欸。芝麻，看到没有？大的，你呢？你的，你看芝麻。要自摸哎、欸，看起来很厉害啊，这厉害吧？1500好小的好不好？直摸直接逆转，直达第二位。哦，第二位了哦，可是你跟第一位有点落差呢。没事啊，有没有办法？这局还很长啊，现在东二啊。聊天室说你小鸡鸡啊，说这个牌很小啊。没有啊，我刚刚那个牌能打出那样子，已经是很厉害了。我是把那个烂牌逆转，你懂吗？来个酒桶啊！嗯，再来个酒桶啊！如果刚，哎呀，刚有，如果有人打40000杠一手，那是确实会飞天的。这边混一色最大，说啥？清一色，酒桶，感觉一气贯通清一色。你这牌感觉很好啊，一堆万啊，这样是不是好牌的感觉啊？嗯、对啊。只要看到有很多一样的，就是好牌啊！是。一个打野很辛苦啊，在户外啊，你不要让他中风啊，赢一手给他看啊！不用担心了，吉哥看到这个就知道啊，确神的操作。我说吉哥中风在户外啊，没人发现他、啊，很惨啊，倒在路边啊，会有人救他的、啊。一个有事要记得聊天室求救呢。来个鸟啊！对啊 ，Seven 什么都有得救啊。我这五条不能留了，五条该滚了。滚吧，五条。
怎么感觉你是把人冷的啊？不会啊，只要我左边那个再打一个万，他就结束了。哎，结束了。七七四万呢、欸？那个你可以吃吗？可以可以可以，金牌了。哦，两个四万呢、欸。这样有过哎、欸，还没那个、啊，听牌了，听牌了，听牌了。现在谁敢再打万子，就是跟我过不去啊！哇，你怎么全是万啊？这个牌感觉有点厉害啊！这个牌就是18000伤害啊，最大输出啊！最大输出哦，这个最大输出的、啊，怪兽 SA 3带连段就对了，不止不止不止。这个老伤 CA 加惩罚反击了，有一万。这个要是能虎哦，这个要是能虎，真的不得了。哎呦！所以你在等七万哦、喔？我在等七万啊，我不知道还在等什么。但啊，感觉很难等哎、欸。完了，出事了吗？发生什么事？有一点点小扣血，但没事，血很多。你怎么输啦？哇，是你放枪啊？哇，这个八千八，你好烂啊 ，J 第四名啊，八千八，你要怎么翻盘？翻盘很快的、啊，看好了、啊。哎呦，翻盘了，翻了翻了，这里翻了，这里翻了。七哥现在倒在 server 门口啊，有人打119报个案啊？还没输就大三元，大三元，这里大三元呢？难得可以打到大三元呐、啊！哇，太舒服啦、啊，这个牌。三条先滚好了，听个白板。你说你这牌有料、欸，这牌很厉害哦。厉害的，厉害的！你只要看到牌在发光，就是厉害的。哦，看到左边那个两万在发光哦。嗯，白板的。那个钟是可以吃，是不是？碰哦。可以碰啊，可以碰啊，一样就可以碰啊。然后再杠一手那个两万啊，就真的飞天啦、啊。原本要大三元的，没办法、啊，八筒。现在等别人放枪了。你说你的牌火力超强啊！这个稳的吧？这个稳的、啊。不会再赚 DI 了吧？不要把自己逼死了。这个就是敌人已经进虚弱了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就是我随便打，随便脸。对啊。然后乱 DI 又把自己逼死这样子。没有啊，没有、啊。我发现我的打法跟你刚刚好像、喔，有没有那个？你不要瞎说啊！那个虚弱推 DJ 的样子，我是不太会打虚弱的，但是应该也比你好啦，不要瞎说啊！是，你也想到那个膝盖推他哦、喔？哇，最近看 DJ 常用膝盖推啊，试试看啊！其实我实战中还没用过啊，我实战中也没怎么用过啊，但我发现推不动啊。那个到底要怎么推啊？绿冲膝盖，绿冲膝盖是不是？对啊，还是要搭配那个 OD 电啊。我后面有搭配那个 OD 电就好很多，他就会怕了。因为那 OD 电电完之后，他是不能乱动。如果那边膝盖踢到是正一嘛，然后踢一脚，那他有可能会跳。再踢偏脚。对啊，那个轻脚踢完就是比较风险比较大的时候，就可能他可能会点回来，你可能那时候要防一下。嗯，
是正二吧？有到正二，忘记了。那边是正二吧？你怎么记得是正一啊？下次再测看看吧。我也印象中好像是正一，因为你膝盖踢完是负二啊。负二有到负二啊。你负二对手正一，再扣掉对手的负四，对啊，他是负二啊。阿可是刚刚都推不动哎、欸，那个 DJ 都把我点回来、欸，因为淡水那个分表很瘦啊，他会在你点清角的时候再点回来。啊，我最近被马农跟那个、被马农跟那个杰米推的时候怎么办？马龙真的是没什么车，你知道吗？杰米哦，杰米可以摔、欸。我想摔马龙，然后有第一下阶级的阶级啊。哎、欸，马龙是第一下你要那个先挡住，然后第二下你要牺牲跳。第二下要牺牲跳哦。马龙那个中手就是真的蛮麻烦的，会压的人真的是不太好出来。老实在，你怎么感觉快输啦？不是啊，要留局啦，打个七万吧。天牌，怎么大家都听万啊？没事啊，这样也有赚啊。这样有赚吗？有啊，有听就有赚啊。哎、欸，真的，但是你还是最后一名啊。寻找一个逆转的关键啊，那个杰米的那个动手打你虚弱的，下次我再用给你看啊。我跟你讲要怎么摔啊，可以那个摔得掉。好啊，我有尝试去摔啊，然后就是再被他点一下，然后再动动动，然后就进去了。这个牌放心啊，这牌我会打大四喜啊。痛啊！准拳带幺九啦。乌龟。这里转七队也是不错的选择、啊，西风。感觉能转。这里值得转七对子，好像有赌盘呢。我刚刚没有加入啊，我想加入什么蓝蓝帮啊，我虽然不知道蓝蓝帮是什么，就是你可以换到我的国王的金币啊，就是在我们线下聚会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换什么饮料啊什么的啊，有这回事？对啊，还有 VIP 啊，免费订阅啊，很多东西可以换啊，它就是。一种很好用的虚拟货币啊！小天赋说你在瞎掰啊！你看很多人换成大冰奶跟热狗啊！哦，还有鸡排嘛，对不对？我看到啊，还有玉米蛋饼啊、嗯！对啊，都有的啦。这里转碰碰虎不行，七对子弟子，这里要大就七对子弟子。
哎，可怜一千块。完全感觉我麻将机牌会被 JJ 骗到，骗到没有钱。完全不痛。他刚刚那个就是，他刚刚那个就是亲手点我一下而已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这个胜负怎么算？有你等你完全死了，这局就结束了。啊、要等那个血量归零啊！大家都有那个血量啊，你有没有看啊？上面有血量表啊。然后你就是你最烂，然后你就下去了，这样子掉排位这样。对啊，但我的血量马上要拉起来了。你都这么低血量的，还有翻盘的可能吗？这个有这么厉害的吗？有这样子过吗？他反正就是吸别人的血啊，他都是跟别人借血来用的、啊。总逢，反正就是不要当最输的那个就对了。没错，准备连装，一进厅，最好是来个发疯啊，多一番啊，然后我再自己杠个东风啊。然后在杠上开花，七，来啦！我自己杠东风，杠上开花，结束啦。听个发好了，听个发多一番。这个没很小啊，这怎么可能很小？这个有宝牌，然后四十斧，至少五千多伤害哦。五千二吧。发生一张，发生一张就代表会有人打出来了，会算符，会算符的人不多啦。我可是看过天才麻将少女的，哎，上面这个在送，多送我一千，感谢。他可以放一个团子在上，丸子在上面呢、啊？那丸子是干嘛用的、啊？就是代表他听牌啦。代表你又输啦、啊！哎，他开雷电兽啊！他开三气啊！要满，怎么又是你哭输啊？你怎么都是一直在赔钱啊？你输，哎、欸，你好烂啊 ，J！ 哎、欸，好怪，好怪，好怪！哎、欸，上个厕所，上个厕所，怪怪的，怪怪的。怪怪的，哪里怪怪的？你好烂，真超烂！我打分呐、啊，小扣分。等下突然想棒赛。毛真的多呢，
一哥，你有打算要睡觉吗？还是你打算直接盯到机场开？我在坐客运上来说，我有睡觉了。要不是我刚刚突然想棒赛，再举再举。你是真的有去棒赛吗？你刚刚是不是在装死啊？最好是这么快啊！我还以为你要很久啊。我很顺畅的啊。啊，我还以为你要很久啊，跟鸡哥聊个天啊，马上就出现了，吓死人啊！我十分顺畅的、啊。表示这么快的啊，这个有点夸张啊。只是想聊天吧。换个角色，改改运啊。想撞我？你撞我就是准备被我吃分啊！我在这个排位是无敌的、啊。你阿队玩个游戏，一堆人要撞啊。撞不了啦。撞到我就是小心有内鬼呢，搞不好真的有人撞到那边偷看你的牌，看我的牌也是没有用的啊，我那个打牌的技巧无与伦比啊。刚被打飞是那个人劣赛啊，没办法。欸，雀魂都多久合作一次啊？我还在等新角欸。这个角色有差吗？这个角色有关强度吗？没有啊，但是有这个 skin 啊。所以那个角色是好看而已，跟强弱没有关系就是。有一些特殊能力啦。他每一只还是有自带一点能力的、啊，例如嘞，例如他可以多摸一张牌啊什么的，有这回事？那这样不是变得很不公平？啊，每只角色都不一样啊，可不可以就是发功，然后让你的牌变其他牌这样子？有这个能力吗？没有啊，但可以跟别人换牌啊，还可以跟别人换牌哦，这么强？对啊。哎、欸，聊天室做你乱讲啊！你不要在那边瞎说啦，话都不能信。真的啊，你话现在只能信，能信两分了。还有那个粒子可以抽六张的、啊，这个牌我看是准备粒子啦。粒子呀！我在输啦、欸，这场就这场我又输，就真的脑麻了。输了，不是左边那个断线了，他还能赢、喔？哎、欸，那、啊、他丢那个东西进去是表示他听牌，是不是？他准备要赢了，是不是？啊、他丢个东西出来，就是他现在已经听牌了，他告诉大家他听牌啦。九条，我也准备要听牌喽。一静听，你们都说我老粉啊，但是我已经好几年没有看图奇啦。我大概是十年前那时候有看 JJ 在玩寇格摩啊，那应该很久了吧？寇格摩已经不行了，欸、谁赢了？人家可以看我玩老鼠啊，上面那个听牌的那个那、啊、打一个两千输出而已啊，没伤害的、啊。完了，被人家说老了，完蛋了。英雄联盟好玩哦！我小孩已经小学是不是？我小孩已经小学四年级了。那你小孩可以开始练英雄联盟了，刚好准备打职业。但是不敢让他玩呐、啊，他玩的话疯掉啊！你现在教他打快打、啊，他就可以成为最年轻的快打选手啊！经过我老婆那一关了、啊。你跟他说第一名第一名有三千万啊！我跟你讲啊，你听到就完蛋了。三千万呢、欸？
三桶。你老婆会说为什么三千万不是你去赚，叫你儿子去赚？太难啦，这个。欸、你看，你看沙烏地阿拉伯那个多少？1.9亿呢、欸？哦，对啊，那真的好多、哦。他那个，他那个要战队才可以去打，你不是战队好像没有资格去打。哦，那是职业的，是不是？嗯，邀请制的吧。对啊，就是你要有一个战队，你才可以打。去年就有听说有，跟去年那个有一样吗？去年不是有一个石油邀请杯一样的东西吗？类似的。类似啊，但是那个是个人赛啊，这次是那个要需要队友，还是团体赛哦？要打打团体赛，这次是很多项目吧？有 LOL, 对啊，三个人还五个人一组吧 ？LOL CS， 反正热门的游戏都有吧？嗯，好像都有，还有快打。哦，不是1亿，是19亿哦。对啊，你跟你老婆说有19亿啊？哎、no. 欸，哇，这个人该不会是混色？一次，亲一次。情况啊？塞塞的啊？哎、欸，你扣18000啦！你怎么那么烂啊 ，J？ 你又要输啦！你怎么才第二场你就要垫底啦？不用担心啦、啊，逆转的号角即将响起啊！我这一场牌好了、啊，哇！你这是不管玩什么游戏都在搞哎、欸！你看我这张牌，无敌！我看你还是不要浪费时间玩这个啦，我们去坐牢比较实在啊。对、欸，几百，你现在已经400多了。啊，你说什么？你那个……哦，你说你名次哦？快，我们快，我跟鸡哥快跌出猛男啦！哦，我来取代你们啦！等你先上两。我应该在日本饭店里面可以有网路线的话，我应该会在日本的那边的网路打。嗯，一定可以的，因为我看那个 Problem X 他们去日本的那些美国人都这样啊。你可以在日本那边打网路，应该蛮好的。哦，难怪他们最近还不用开 VPN， 在那个 B 站那边都有在直播嘞。原来是他们都到日本了。对啊，因为他们现在都在打那些日本高端啊，就是美国、日本那边就在那互打。对，很多影片啊，最近蛮多内战的。有，他们很早就去了，他们大概几天前就到了，就在那边先打，可能先适应环境跟先练吧。我记得你去那边打，用开 VPN 欸，直接练，直接玩，直接 WiFi 开始啊。对啊，我知道啊，他可以开台。我有带网路线啊。有直墨啦！哎，小小的啊，没蛋啦，没事啊，这小小的、啊，对我没影响啊，我还有血量啊。你怎么都胡这种小牌啊？到底会不会打麻将、啊？怎么都胡这种小牌的？没有啊，他根本没有胡啊，就根本没有胡啊，他是被人家胡啊，他就是一直在输钱呐、啊，快输了一裤子啊。来个北风，哇，这个牌真的厉害了。你刚刚去拉个屎也没比较强哎、欸，刚刚拉屎的效果不好啊，要想个新招啊。我现在这个牌是真无敌啊，混拳带19，没有发疯，是不是穿红内裤啊？红内裤什么都给他用起来了。一气贯通混一色，乌龟好了。
这里高级阿莫克什么人不见？我回去偷偷的练习喽。应该在练习吧？嗯，龟。莫克，哎、欸，已经过了十二点，对他明天，他明天的飞机八万，他明天飞，然后27号开始打，打到29号。这次台湾好像40-50个人去打，是不是啊？好像很多哦，有没有40-50个人？反正很多人已经出发了嘛，超过了、嗯，超过哦，反正一定超过50个了。比赛会有直播吗 ？EBO 都是有直播的、啊。有啊，比赛会有直播啊。他会挑几场？就是人太多，像快打有4-5千个人报名啊，他只会挑特定几场上直播台这样，运气好就会上直播台。我也想看一下那个 DBFZ 啊 ，DBFZ 今年应该还有吧？什么是 DBFZ？ 龙珠快打。哦，那个有啦，那个好像每年都有。七龙珠吧，好像没有了，没有了吗？那个没有打、啊，那个有吗？没有了吧？铁拳几乎没人，铁拳有这么惨哦、喔？不是说铁拳是第二多人的吗？铁拳有啦，铁拳还是有人啊，铁拳好像也是有几千个吧，一两千个不是吗？我记得算还算多啊，3D 最多的、啊，3D 游戏最多的。3D 游戏好像也是铁拳在打而已，没有其他3D 游戏在打了。铁拳欧美比较红，铁拳好像韩国最强吧？嗯，听说韩国很强。哎，没有，之前被那个、啊、被 哪一个国家打掉了？哎，出事啦，鸡排！你又输啦！哎、啊，一次输12000，倒贴8100，真的输了一脱裤子啦！情况啊，这什么情况 啊？你好烂啊！这今天气不顺啊！哎呀，今天气不顺、啊。你是确定只有今天气不顺？今天这个气。聊天室他是今天气不顺，还是每天都气不顺？今天气确实不行啊。怎么说你每天都气不顺啊？你到底是你这个确实的排位到底是高还是低啊？是不是很烂啊？这个大概大师1600左右啊。大师1600，大概就前10%吧。前10%哦，那感觉蛮厉害的、啊。哎，他们说你是铜牌、银牌、欸，这个等级铜牌跟银牌、欸，你还在瞎说啊？嗯，他们不要在那边乱讲啊。你又加水啦，你又灌水啦。所以都要再打折再打折啊，除以二再除以二啊！你的话只能信2分呐、啊，这才是我认识的 CJ 啊！我觉得这个分很高啊，好啊，我差不多要先溜啦，要准备收工啦，收工啦，该休息啦，收工了，对啊，时间嘛是已经差不多啊啦。今天玩很多场了，明天把这个300英雄传过一过，剑心我们等 Steam 版。啊，等等，可以去看那个，可以去看动画啦。